同行干了一半的活，被东家嫌弃，又喊我们来，这种活我们该不该接？挖机在手，天下我有，兄弟们，我是血娃娃。今天我们接到东家的电话，让我们来给他评审一个场地，然后办一点混凝土，把这个场地给他硬化了。当我来看这个活的时候，很明显这个活之前有其他同行来干过的，然后就问东家为什么不喊以前的那个挖机来干活。东家说以前的那个挖机干的活他不是很满意，要求工头重新换一个挖机，然后就联系到我。通过了解才知道，东家不满意的原因是因为之前在倒这个宝坑的时候是用挖机搬混凝土，挖机在搬混凝土的时候老是挖到这个泥巴，然后东家就要求重新换一台挖机，所以就联系到我了。外面的这个宝坎倒的差不多了，上面的这个场地外面这个角落还矮了40-50公分左右。我们来的第一步就是在外面挖一些泥巴进来，先把这个泥巴大概的给它散开，散开了之后再用履带来回的给它压一压，压好了之后我们再来给它细细的给它收一下。因为这个场地平整好了之后马上要硬化，所以我们在平整这个场地的时候，先用履带大概的给它压实，压实了之后再来细细的给它收平，收平了之后再用履带来回的给它碾压一下，这样马上硬化就不容易沉淀了。场地平整好了之后，我们就过来挖一些石子，挖一些沙，准备开始来搬混凝土了。这个搬混凝土的坑就是之前这个同行挖的，这个坑还是挖的比较圆。东家就是说他在搬混凝土的时候老是挖到这个泥巴，所以才不要他来干活。挖这个混凝土其实也有个小技巧，我们在挖混凝土的时候最好在一个地方挖，这样就不容易挖起来泥巴。其二呢，就是我们这个混凝土没搬完之前，前面搬的混凝土我们在挖的时候不需要挖得很干净，等我们把混凝土搬完了，最后再去打整一下就行了。不要每搬一次混凝土就把周围打整得很干净，这样就很容易挖起来泥巴。前面我们搬了一坑混凝土，这个混凝土都是用我们挖机一斗一斗的转过去，这样非常的慢。然后就跟老板说让他去找了几个斗车。我们把混凝土搬好了之后，就把这个混凝土直接舀到这个斗里面，他们人工再推过去，这样效益提高了很多。最后结尾的时候，这个距离就越来越近了，我们就直接用挖斗给它挖进来。混凝土倒完了之后，东家让我们挖一点石子，把这里给它垫一下。这后面这一段是另外一家的，这个就不硬化了。东家让我们把这个场地全部给它垫一层石子，垫完了，今天这个活基本上就结束了。在走之前，东家让我们把挖机开到田里面来，把这个田大概的给它收一收，因为这个田是别人家的，收好了之后人家好种地。之前搬混凝土的这个坑，我们也给它挖一些泥巴，给它回填起来。好了，兄弟们，今天这个视频我们就分享到这里了。沙哥，修了半天的路，还没有开始装车就陷车了。Hello，老铁们，我是血娃娃。今天我们接到东家的电话，让我们来给他评个场地。东家以前的这个地坝有点狭小，就打算把这个地坝加宽加大一点。前面的这块地是东家的，东家就让我们先把表面上的这个比较好的泥巴挖到边上去，到时候边上那一块也可以种庄稼，只回填里面的这一块，这样回填起来这个场地就够用了。表面的泥巴清了之后，东家就让我们把这个围墙也给拆了，就把这个砖块挖下来回填到这个地里面。在挖这个围墙的时候，东家想保留这几棵果树，就让我们挖的时候不要伤到了，我们就小心翼翼的把这个围墙给拆了。但是最后在拉渣子的时候这几棵树还是没有保住。里面的这个泥巴清到外面来了之后，我们把外面的这块地也大概的给它收一收，收顺一点，到时候这块地还可以种点庄稼，种点菜。前面的准备工作做完了之后，我们把挖机开到这个河边来，在这个河里取渣子，然后拉去回填。老铁们，你们看前面有个桩子，那个桩子是川气东送的一个主管道，只有在附近干活上报的话都会有现金奖励的。当时看到这个桩子高兴了一把，今天又可以挣点外快了。然后我就马上给他们公司上报这个信息，但是他们公司的人说这个东家提前一天就给他们报备了，我后面再报备的话就没有奖励了。当时还有点失落，今天这个外快又搞掉了。
那我们就先不管了，我们就把挖机开到河里面去呀，取渣子，准备拉过去回田。我们在河里来取渣子啊，是经过村里面允许的，就让我们顺便呢把这个河道也给它疏通一下。但是呢，前面那一节没有路，车子是开不过去。唯一的办法就是从这里打个堆，从这里修条路下来，车子啊从这里开下去，从河的下游开始装车。路我们修下来了，但是这个河里面还有很多水，我们就打算啊从这个边上挖一条沟，把这个水呀排到这个边上来。这个下游有个拦河坝，经过几年的沉淀，这个河床啊就越来越高了。稍微下点雨，涨点水，这个水啊就很容易漫到边上田里面去了。我们刚把这个路修通了，这个车子也来了，也倒下来了，但是啊现在是空车，居然呢陷在这里了，走不动了。我们就先把挖机开上来，先把车子给它推上来。当我们把车子推上来了之后，我挖了一下，这个下面呢全是淤泥，空车就陷住了，更不要说来装这个渣子了。经过商量啊，我们就决定了从哪里陷车，我们就从哪里啊开始装着走，后面呢就先不管它了。这个路啊是我们刚修的，然后啊第一车我们只装了大半车，但是啊这个路毕竟是新修的，车子啊也爬不上去，一走就陷车。最后一决定，我们把这个渣子转到这个路边来，到时候挖机在路上去装车，让货车呀停到路上，这样啊就不怕陷车了。场地里面大概需要10几车的渣子来回填，然后啊东家就去找了一个小团车，倒一车然后就推一车，这样啊要稍微快一点。之前我们拆这个围栏的时候，它要保留的这几个果树，现在在这里啊就比较碍事了，然后只有把它砍掉了。这一段的渣子我们装完了，这个场地里面呢还差一些，我们就把挖机开到上游去，在上游河里面呢再挖一点渣子装过去。上游的这个渣子我们挖到这个路边上，打算啊把车子开到路边了，准备装车。但是我们在这里挖了半天也没见车子来。这个时候啊，东家给我打电话说这个车子啊陷住了，让我们把挖机开上来，把这个车子啊先给它推上去。这个地方啊之前是填起来的，可能司机在倒车的时候啊没有注意，就导致车子在这里陷住了，走不动了。我们先把货箱里面的渣子先给它挖下来，挖下来之后啊，最开始打算的是往前面推，可能是个桥卡住了，我们往前推啊推不动，然后我们就尝试往后面拉，一拉就拉起来了，然后我们就挖点渣子把前面的那个坑给它填起来，填好了之后啊，再用挖机轻轻的一推，这个车子就救援起来了。老铁们，你们看前面的那个红车，这个时候也出问题了，车子挂不进档。我们刚救援起的这个车子，他说还有其他事，他把这车拉了也就走了，就剩下这个红车在这里了。但是这个红车啊，修了老半天，修好了拉了一辆车又坏了。眼看这个天又快黑了，东家就说干脆不拉了，就让我们把挖机又开回来，把这个渣子先给它回填好。这堆渣子我们上开了之后啊，就可以把这个场地啊挨的给它收一收了，收平一下。场地平整好了之后，东家打算呢让它自然沉淀大半年，等年底的时候啊再回来硬化。好了，老铁们，今天这个视频我们就分享到这里，感谢点赞，感谢关注，我们下期再见。